开始伴随着你离开，我的房间终止对你的期待，骑着电动车在城市绕了一圈，却依然想要继续与你的画面。我已忘记时间，歌单重复了三遍，在夕阳的尽头我才注意到变了季节，不知道是否有天你还会在原地等我 like you do。Yeah, I'll be in the path for you. Yeah, I'll be in the path for you. Yeah, I'll be in the path for you. I know you will find someone new, so that I'll be in the path for you. Yeah, I'll be in the path for you. Yeah, I'll be in the path for you. I know you will find someone new, so that I wish it's me. 紧急播报，化学实验楼发生火灾，请大家尽快从安全通道撤离。不会，你没事吧，不会。送到安全的地方去啊！好，你没事吧？没事。没事啊，陆同学。没事。
岁啊？八岁。我比你大一点，我九岁。以后你得管我叫哥哥。小哥哥。陆回，你醒了，你可吓死我了。繁星，我没事儿，我下次绝对不会让你一个人去晚自习了。要是你有点什么事儿，我当时一接到电话就去找你了，好害怕来不及。不过幸亏江校长把你救出来了。江一鸣。当时我跑到实验楼的时候，就看到江校长抱着你走出来。危急关头，英雄救美啊。你醒了。江学长。难道他就是当年救我的小哥哥？你感觉好点了吗？不会，想什么呢？好多了，谢谢啊。那就好，我帮你们两个洗点水果吧。好。要是我也能被那样抱一下，我也宁愿遭遇一场火灾。哥，哥，大新闻！今天实验楼着火了，有人冲进去英雄救美。你这什么表情啊？不会这是你救的吧？我去，你这也太猛了吧！你救了谁啊？你猜？不会是陆回吧？哼哼哼哼！天哪，你们这什么缘分啊？那他可欠你一个大人情啊！哥，他咋还不来呢？一点半，急什么？只有这条路，肯定会来的。等一下啊。哎，来了来了来了，走。看见我吧？是吗？耳机了，哥，你现在得承认，可能也有你搞不定的人了吧？陆回，
你真的想好要加入摄影社了？嗯。你可不要为了我勉强自己啊，咱们的友谊可比这男神更重要。放心，这是我自己的决定。嗯，好，走吧。喝水。谢谢香学长。我很高兴你们能够加入我们摄影社团。还没谢谢你救我的事儿呢。其实我也没帮上什么忙，主要是……哎，学长，我能不能也加入摄影社呀？我知道你们社团门槛高，但是我做实习生也行呀，而且我肯定会认真学的，陆回也会帮我的。那可以啊，陆回的能力我很放心呢。哎，这样吧，我先给你们介绍一下我们社团的情况。真没看见，假没看见，他是近视呢还是？我听陆回他们同系人说吧，从大一就有很多人跟他告白，但他一个人都没有搭理。不应该啊。哎，我说，嗯，你要不换个人喜欢吧？你觉得呢？谁跟你说我喜欢他了？要喜欢也是他先喜欢我。你不喜欢他，你杵着干啥？这些照片就是我们曾经摄影社的团员们所拍的。这一张是我们当时为了等这个夕阳，等了将近一个多小时呢。哇！然后还有这张，这张我们当时为了去拍这个湖，基本上坐了三天三夜的火车。哎，还有这些，你们再看一下。哎，这张。学长，这张是在哪儿拍的？这张是在水城拍的。我跟陆回也是水城人。学长，你是哪里人啊？我是江宁人。哦。但是我小学的时候经常会去水城玩。学长，你知道吗？现在水城变化可大了，我以后可以带你去玩。真的吗？那太好了。啊，虽然我们是校社团，但是我们所拍摄的很多作品呢，经常会在各大赛事上面获奖。从我们这儿走出去的很多师哥师姐呢，也成为了一线的摄影师，进入了知名的杂志社。哇，还经常会有省文旅局来给我们邀片呢。好厉害啊！下周要去古乐小镇所拍摄的内容，就是省文旅局下发的任务，到时候你们俩也要一起去。太好了。哦，对了，陆辉同学，我们一会儿社团要招新，你也一起来吧。我吗？嗯，我刚进社团，不太合适吧？嗯，没事儿，你就给一些参考意见就可以了。嗯，那好吧。嗯。待会儿我们去吃冰吧。可以，这么热的天。谁呀？梁长洲，就是上次说你脸盲的人。走走走。哎。干嘛呀？你刚才干嘛不理我？你有什么事吗？发生这么大的事儿，总该跟救命人道个谢吧？不是，道过谢了呀。我们刚刚才去了摄影社，跟江一鸣学长道了谢。啊？那没什么事，我们先走了。哥，他俩咋走了？为什么他以为救他的人是江一鸣呢？哎，哥，请问你找哪位？我找江一鸣。社长他刚刚出去了。要么你先在他位置上坐一会儿，他一会儿就回来。谢谢。星座全书，他还信这个？
9月15号，红色衣服。等等，9月15号，幸运色红色，要多关注穿红色衣服的人。你谁啊？你一天见了我三回，你还问我是谁？你脸盲吗？你走开。有可能他就是你的命中注定。哥，原来江大神喜欢的是陆回啊，真没想到表面一本正经的他竟然冒充救命恩人来追女孩。哼，哥，你不会就这么忍了吧？当然不可能啊，我怎么可能会让这种小人得志？那你怎么办？我不光要拆穿他，我还要让那些被他欺骗的无辜少女都看清他的真面目。有什么计划说来听听。深入敌营，我要加入摄影社。这么刺激的吗？那我一定要帮你。我要加入新闻社。你去哪儿？新闻社面试巨难，你教教我呗。哎呀，你球鞋上的泥巴是应聘足球社留下来的吧？里面还穿着球服呢。你说摄影社是唯一想进入的社团，那为什么还要面试别的社团？这位同学，加入社团呢，只靠一腔热血是不可能的。你最好能社长派头做得挺足啊。你自己喜欢的，到底不知道等会儿我上场，你还能不能这么淡定？你说说吧。虽然摄影社是全校公认最优秀的社团，但也不一定适合所有人。不用受外界影响去勉强自己的，其实做自己喜欢的事儿也挺好的。还挺暖的。这位同学，如果你真的喜欢摄影社的话，那我去踢球吧。下一位同学是谁？我。我认为新闻是世界史上的秒时指针，而记者就是社会这艘大船上的瞭望员，把看到好的或者不好的消息都传给船长和乘客。然而这个社会上最大的祸害就是话语洪水，我们每个人都可能成为表演的传者或受者，所以我们才需要新闻人有怀疑求证传达客观事实的精神，而不是增加多嘴多舌的混乱。你是计算机系2年级学生，为什么到大二才想起加入我们新闻社呀？我认为新闻是严谨的工作，需要做好充足的准备。桑斯坦普利策叔本华 A free and responsible press， 一段话里你融了这么多梗，还是有自己的想法。佳佳，你先别生气。冷同学，还有别的准备吗？别说当哥哥的不帮你啊，到了万不得已的时候打开这个纸条，那就万事 OK 了。这什么鬼？冷同学，没有其他的准备了吗？我。你没有别的准备的话，我请下一位同学了。等等，我这次来是为了我的女神。啊？她也是个新闻人，她有
你们知道新闻人最重要的是什么吗？你们不知道，看看你们写的稿子啊，有什么用处？遵循原则了吗？你们是不是带有主观的想法？是不是应该客观的评价这个事实？敏锐的洞察力，苍蝇不叮无缝的蛋，他没做错，为什么会有人说他？你怎么这么了解苍蝇？你是蛆吗？有犀利的语言。你喜欢我？你喜欢我什么呀？你了解我吗？哎，你是不是就喜欢自己看不懂的人？你跟我讲过话吗？你就喜欢我？你喜欢我什么呀？你有时刻保持清醒的头脑。建议你回去好好反省一下你的问题。你为什么连一个文件都做不好？你是不是每天都在打游戏？所有的成果都被你一个人毁了。还有至高无上的责任感。他说的是谁啊？好像是李立青。哦，我必须承认，我加入新闻社的目的的确不纯。但是我认为新闻人最需要的品质就是真诚。因为我想成为我女神那样的新闻人，所以我想加入新闻社。这回应该稳了。好，说得好。我们做新闻的最重要的就是真诚，一定要有敢于坦诚的勇气。希望后面加入我们社团的同学也能秉承这种宗旨，珍惜每一次采访机会，做出精彩的报道。他什么情况？现在我们来看这两张照片，第一眼看上去呢，确实有一些相似，但只要仔细的观察，就会发现这两张照片只是形似，但神不似。我个人觉得啊，这张照片比起这张照片略显逊色。想必在座的各位同学已经知道，这两张照片的作者陆回同学和江社长就是前几日抄袭风波的当事人。这一件闹得沸沸扬扬的事件，只是因为一个对摄影毫无鉴赏能力的造谣者引起的，却让一个喜欢摄影的女孩受到了极大的伤害。这件事情说明什么？说明摄影社在对摄影基础普及这件事情上做得还远远不够，并且当事人作为学校摄影方面的权威，也没有第一时间出来更正。我觉得朗同学说的对，我作为摄影社的社长，没有第一时间出面澄清，是我工作的问题。现在也不晚。我想这两张照片都是想致敬 Wolfgang Tillmans 的风格吧。他的照片中从来不会过度的去强调人物，而是以一种抽象的方式来表达情绪。恕我直言，陆回同学的这张照片以一种漫不经心的方式来表达了独特的力量感，这样才更符合我们 Wolfgang Tillmans 的风格。让我加入摄影社，是你们的财富。欢迎加入摄影社。Jess， 庆祝我们计划成功。你就请我吃这些啊？哥，我跟你说，要不是我临危不乱随机应变，我差点就进入大型社死现场了。要是不逼着你上战场，你哪有机会发挥啊？也是啊。哎，哥，我接下来该怎么做？嗯，哎，学长学长，你说朗成舟也加入摄影社了，我们社团是不是要越来越壮大了呀？应该可以的吧。
那我们会有更多。该怎么跟繁星说他有可能是小哥哥的事呢？人群中落单是一种很平常的习惯，我想我永远都热爱着自由，讨厌束缚感。当你说你就要离开，那么好聚好散，往后我的人生喜怒哀乐在于你，不想看，你知道。